我就是那个每天教大家做辅食的爹地妈妈。8个月以上的宝宝是培养自主进食的关键期，手指食物得赶快安排上。这个奶香西兰花蒸糕松软好消化，宝宝一口就爱上。西兰花焯水，取30克放入辅食机，打入1个鸡蛋或2颗蛋黄，搅打泡发，体积增大有密集气泡的状态。放1勺奶粉，20克低筋面粉，搅拌至无干粉。蒸碗刷油，铺1张油纸，把糊糊全部倒进去，盖上盖子，打开排气孔，冷水上锅蒸20分钟，再焖2分钟，时间到就完成啦。